欢迎来到意大利的托斯卡纳，一个以其连绵起伏的山丘、古老的村庄和广袤的葡萄园而闻名的地方。在托斯卡纳，这片土地仿佛被时间遗忘，无论是清晨的薄雾还是夕阳西下的余晖，每一刻都充满了诗意。沿着蜿蜒的小路，我们来到了托斯卡纳的古老村庄。石板铺就的街道，历史悠久的建筑，仿佛在向我们诉说着这里千年的故事。在村庄里，时间仿佛流淌得更慢，你会看到村民们悠闲地坐在阳光下，享受着宁静的生活。当然，来到托斯卡纳，怎能不提到这里的美食和葡萄酒？无论是手工制作的意大利面，还是新鲜的本地食材，每一口都能感受到大地的馈赠。托斯卡纳不仅仅是一个地理位置，更是一种生活方式。这里的每一寸土地，每一个瞬间，都在告诉我们什么是真正的美好。愿这段旅程能让你感受到托斯卡纳的独特魅力，也希望你能在这片土地上找到心灵的宁静。